日前，网上车市获取到一组宝马全新 F1 的海外到店时拍图，新车采用了运动套装设计，并且采用了全黑的造型，连体的双肾格栅采用了全黑化的设计，下包围蜂窝式的格栅也是采用了全黑化的造型，新车尾部采用了很有层次感的线条，尾灯组也是家族化的风格。内饰部分，新车搭载 10.25 英寸的全液晶仪表屏幕加 10.7 英寸的中控屏幕，下方挡把造型十分精巧。动力上，新车搭载燃油版本及插电式混动系统，动力采用 1.5T 三缸发动机及 1.5T 三缸发动机匹配电机组成的插电式混动系统，纯电续航里程可以达到88公里。